知道我是一个很坏的女孩，我怎么都洗脱不了的。你很勇敢，你直面了最痛苦的回忆，你洗脱了柳叶，却把自己留在泥潭里。你很了不起，你是个好人。可是我做了那么多错事，我现在做什么都没用了，已经。谁敢说自己从来没做过错事？但是你敢面对，并且及时更正，你做得很好，我很佩服你。那你觉得柳叶他会不会原谅你？柳叶会不会原谅你？谁也不能替他做决定。可是我现在看到你为他做了这么多，并且还了他一个清白，我很感谢你。